来自韩国的 JOS 4合1暴风枪拥有强大的吹吸力，除了在车内或家中沙发、边角缝隙内基本的吸尘之外，还可当作气枪使用。你可在洗车后利用气枪功能吹走水渍，甚至家中很难清的窗台沙土、鞋底的泥沙，或是电子设备的灰尘等，一喷就前进。就连生火都能靠锋利强劲的气枪轻松完成。最重要的是在户外，还可当作抽充气帮浦使用。无论是露营床垫、泳圈或是各种需要充气的物品，都可轻松达成。就连换季时期的衣物、棉被收纳，也可以靠暴风枪的抽气功能来减轻整理负担。而且 JOS 暴风枪支援多种充电方式，连行动电源都 OK。也是因为这样，JOS 暴风枪在韩国每年可销售1万台以上，在日本募资时单月更创下4100万日币，玩转科技独家授权。现在购买另外加赠7组配件头，让你在生活上的大小事都能事半功倍。